那班长找我出去喝酒，我不去啊，不去不去呗。那我不去，我在这个家里面呢，我还怎么过，还怎么干呢？哎呦，您那是什么工厂？一个小小的车间的小班长敢这么干？工厂吧，是一个萝卜钉一个坑。别编了，别编了。那我要不去了，这个您到底是24小时工作还是12小时工作呀？12小时，那不就完了吗？您也有休息的时间，别跟我们说这个了。那我上班，你爱人说你说的没错。你不就找各种理由逃避家庭责任吗？不跟你较劲就完了，还来劲了？怎么了？我哪句话说错了吗？那我喝酒全是为了应酬啊。应酬什么呀？一个工人要应酬什么呀？你不知道工人也是要应酬的。天天应酬啊？那我也有上班的时候，上班不累吗？他就是找各种理由不回来，然后吧，刚让我上心的就是因为照顾他妈，我工作都没了，然后每次发的钱他都特别生气。那我再请假，谁来挣钱，谁来养家？主持人，我跟你说，这么些年我真的受够他了，我发现我在这个家里一点地位都没有，所有的家务事都是我在付出。您要是想哭吧，他一点表示没有。您要是想哭，你就把眼泪流出来。您这光哭吧，不流眼泪吧，我们都觉得您没在哭。您到底是真伤心呢，还是假伤心？伤心。您要在家里演戏就得了，到我们这儿就别演戏了。夫妻两口子之间，咱们真诚交流，对吧？今天是主要是来说这个男人在家里抠门不尊重你，对不对？对。为了照顾他母亲，您没了工作，现在您没了工作之后，他反而倒打一耙，更加欺负您了，是这意思吧？对对对。所以你也没想到上来之后他倒打一耙跟你说他要离婚，对吧？对。可以啊，有本事啊，都学会离婚了，你敢离吗？他有的时候他不说呀。啥事儿啊？就因为那回送孩子上学晚了，而且他回来当孩子的面打了我，给我做男人的尊严了吗？